阿妞，我们现在在阿姆色探市中心呢。我们今天来这边是要先吃早餐。那今天吃的早餐呢，是这一间很大的 Apple K 的图案。那么它是一个牛油果主题的早餐店。那我们现在就进去吧。真的非常的好，它是一杯 strawberry 还有其他东西加在一起的一个 iced tea 这样。好好好，但是它不甜，很 fresh， 喜欢。但是我稍微看了一下，价格是有点贵，因为它原本是有一个 one day ticket， 就是可以免费搭乘来回的火车和公车，然后有一次一个小时的船这样子，但是它因为疫情就没有了，所以我要自己一个一个的单买，那它那个价格就是贵了一倍，就它本身是30欧，然后我现在要花差不多60多欧才能够玩完，那我觉得好像又不太划算。所以我就改了一下行程，那这次就不去羊角村了，就来到这个车站。那这里呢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建筑，那我就想说既然这样，那我今天也不能浪费掉，我就在阿姆斯特丹的周边到处逛逛，然后看一下有什么好看的地方这样。生鱼还有小松饼，再往前走走看，它真的还有很长哎。Gebakken of gestoomd？ Nee, gewoon gerookte makreel. Ja. Hallo， 我买到了生的这个鱼。说实话有点可怕，因为我没有吃过这样子一整条都是生的，所以我们来 try。
She couldn't give any store. I want to buy a song for her. Mm. 我觉得不错耶，它没有很腥的味道，然后咸咸的，有点像腌三文鱼的感觉，还蛮好吃的，很香，很好吃。是刚刚做好，是不是？大家看到的是在冒烟的状态，就是在这间店买。甜甜的，但不会非常爆甜。然后它也是外脆里嫩，因为是里面超级松软，好喜欢哦，超松软的。嗯，它除了糖霜之外，还有一层的 butter， 所以说味道非常的足，而且很好吃。嗯，现在又来 supermarket 选购，那我们这次选购的是。价格是很可以接受的，而且网络上都说东西非常的好吃，然后不甜不腻，跟我来讲。我想点的是 ice latte 加一个 matcha ice， 然后再加个蛋糕好了，想吃奶。其实呢，本来想点无花果的蛋糕，但是他说最后一个已经被人买走了。超级浓郁，然后听说它这个抹茶冰淇淋是他们自己家磨制的，所以是很好吃很香，它不是只有甜，它还有抹茶很独特的苦涩。大推大一定要来这一间，不明既然后来爱不由，可怜
经享受完一个下午的时光，那我们现在就回酒店休息了。然后大家记得，如果来阿姆斯特丹，一定要来这间 Yusu Cafe 打卡，它真的非常好吃，而且可以坐很久。就是大家如果逛累了，就可以来这里稍微喝杯咖啡，然后休息一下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就回去了。